向早安，向早安。有那么多跑在这里。居家照护1个星期的柯文哲终于出关，一早7点多出门搭公车上班，但神情看起来还是很疲惫。还好啊。那就是现在获得无敌星星之后，有没有觉得身体跟之前有什么不一样？还是会咳嗽啊。出来前有再验一次吗？没有嘞。透露自己还有一些咳嗽，记者也好奇，跟他一样确诊的儿子和小女儿目前状况还好吗？因为他们还没有解隔离嘛，那这样要怎么照顾？我看都没什么问题。家里有人照顾？陈医师会回来再照顾他？不行啊，还是照标准动作吧。对于家人不愿多谈，但一聊到副市长黄珊珊这一周坐镇市府的表现，柯文哲精神全来了。应该现在先说服你们支持他。他本来就没问题啊，这个没有，他本来就议员做了5届嘛，然后又有副市长实际运作没问题的，他本来就没问题。市政上面他会非常熟这个。从市政到选情几乎有问必答，柯 P 对黄珊珊高度肯定，搭乘过程中看到窗外的街景，也让他有感而发。电都没开，这个早餐店还有也不可能一直活下去的，还是要边境还是要开。今天为什么是选择坐公车，没有搭公务车？正常就好了，不要搞特殊啊。强调不坐公务车是希望保持自己平常的习惯，但却又抱怨起公车的速度怎么这么慢。这趟今天车子开得很慢，开那么久。与世隔绝1个星期，柯文哲心急的想回到工作岗位，继续嗡嗡嗡。密室新闻综合报道。